可是现在却传出要延后，是什么原因？而这个变数会导致停火释放的人质破局吗？详情我们要把时间交给慧云。好，谢谢舒瑞。的确哦，现在可以看到呢，以色列跟哈马斯之间的最新的这个人质停火协议呢，原本说是在台湾时间周四的时候，在下午应该会要来进行生效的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原本预期会看到说哈马斯释放人质，那么同时以色列在加萨走廊停火。但是呢，就在协议生效的不久之前，以色列有资深官员出来说明说要延到礼拜五才会来进行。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转折呢？传出就是说，这以色列认为说，这个哈马斯没有提供给他们这个第一波要释放的人质的名单。那么据了解说，为什么释放名单这个至关重要？因为传出说，的确双方的协议有提到说要先公布人的名单才行哦。那么现在呢，还有另外一个消息是指出说，哈马斯还没有进行最后的同意，但是以色列官员说，这认为是一些很细微、很细具体的事情，还没有取得共识而已。所以说，会不会让整个停火协议破局呢？现在看起来是不至于的，但是就是一些非常细节，还有说后续的处理，他们要怎么样进行，比方说接人质的这些工作等等的，应该是这些的问题还没有商量好。所以要看到目前为止，以色列说他们要把时间延后到礼拜五执行了。不过就在双方协议停火的关键时刻，也正逢感恩节前夕，我们还要来看到的是，美国跟加拿大边境却发生了汽车爆炸意外，一度被认为是恐怖攻击，但后来又说可以排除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再把时间交给慧云。好，的确哦，也因为受到以巴冲突的影响，其实在全球各地的仇恨犯罪都是增加的。所以在美国跟加拿大边界呢，一发生有这个汽车爆炸的时候，就会很容易让人联想到说，是不是有可能是恐怖攻击？传出说在现场还发现有可疑的公事包跟皮箱等等的，才会让整起事件的敏感度又更往上增了一级。那么事件发生，其实就是说，在美国跟加拿大的边界呢，这里有一辆超速的车辆是非常高速的冲向边界之后就爆炸起火，烧成一团火球，酿成了两个人的死亡。而事件之所以相当敏感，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，因为现场一度传出说有遗留公事包还有皮箱等等的东西，也被怀疑是说有没有可能是恐怖攻击。不过目前呢，从美国这一方的调查人员是初步指出已经排除掉是恐攻的可能性了。那么现在呢，就要来研究说为什么这起事件会发生，包含说这起车辆为什么当初会开得这么快，是失控自撞的吗？翻覆的吗？还是有什么样其他的原因？但是现在看来呢，美国这边一度是受到影响，因为和美加边境的四个通道口呢一度都是关闭的，还包含在美国这边的 Buffalo 的机场也是一度关闭。那另外一头在加拿大这边，他们也是相当的高度警戒，但在事情还没有大调查清楚之前，那看来高度的维安还是会持续一阵子的。主播，好，谢谢慧云帮我们统整来自今天的国际重点资讯。好，接着换一个比较轻松一点的话题，南韩天团 BLACKPINK 超高人气，红到国外，昨天还在白金汉宫接受英国国王颁发荣誉勋章。记者洪一婷带我们来看最新画面。韩国总统尹锡悦出访英国，深化两国的关系。英王查尔斯三世今天颁发英国的最高荣誉之一——大英帝国元佐勋章给随行的韩国女团